Hello，大家好。前几天你们看罗永浩的直播了吗？因为时差的原因，我是看的录播。不过呢，就算是看直播，我也不会去买东西的，因为呢，我并不是那种耳根子很软的人。如果跟风去盲买一些东西，我总觉得自己智商被侮辱了。其实我并不是罗永浩的粉丝，但是他的讲座呢，我基本期期都看。主要是在大学的时候就知道新东方有一个这样子的牛人，不过他很早就离开新东方了。然后呢，就是我很喜欢听他讲创业故事，然后里边还分享了蛮多干货的，也有他创业过程中就所遇到的问题，然后他是怎么克服的。我们都知道他做手机呢，其实是赔了不少钱的，最近呢就成了老赖，然后欠了一屁股债，大概欠了有几个亿吧，然后还有一部分呢是成都政府的钱，也可能是四川政府。他前段时间就是看了招商证券的调研报告。然后呢，才发现电商直播这块收入特别的高，然后他就开始觊觎这笔钱了，也有一点想急于摆脱战无缠身的这种现状。不过看完他的直播，我整体感觉得非常的累，并不是那种特别嗨，可以跟观众互动的那种类型，而且有一点死气沉沉的。还有一点我有点搞不懂的是，抖音都花了那么多钱在宣传上，为什么不把这个景布置得好一点，就弄了一个黑布的桌子，感觉特别简陋。其实实话来讲，我觉得罗永浩在这次直播上并不是很敬业，他都没有怎么讲就这个东西的介绍，然后感觉就想很快，然后上链接，大家赶紧去抢就好了。基本上都是他的同事肖木，还有厂商代表来介绍的产品。感觉他的主要工作呢，就是在那儿吃。其实我很少看直播，看完他的直播，我瞬间理解为什么美女主播会能火了。就是如果是一个漂亮女孩，一个美女的话，我相信很多人能集中注意力在这个主播身上，尽管她没有什么才艺。然后呢？但是如果一个长相普通的人的话，这注意力很容易就分散了。如果他没有什么那种特别抓人的点的话，没什么才艺，又不能把气氛搞得很嗨，或者不能娱乐大家，就是没有这种搞笑才能的话，真的蛮难能留住人的。然后感觉罗永浩的这个直播就没有达到这种状况。罗永浩这个直播呢，第一次交易量当然很高，主要是他个人 IP 嘛。他的粉丝众多呀，然后再加上前期宣传，但是呢，如果他一直这样子的话，可能真的是一次不如一次。从他发微博来看呢，感觉就是又招商，各种厂商呢跟他联系，然后可以上他的直播间。我以为他从心里已经接受这份新职业了呢，感觉呢他还蛮乐意干这件事儿的。但是呢，我觉得很有可能微博已经不是他自己发的了。没想到他在直播过程中，我觉得他还蛮抗拒这份新职业的。其实坦白来讲，罗永浩还算蛮顺利的，除了他就是个人方面，就刚开始没有自己的方向，可能呢去不同地方打工啊，去国外当过蓝领啊，还有推销过东西之类的。但是他在创业阶段其实还是蛮幸运的，他呢并不是自己经营自己，都是靠学生，然后自己意外走红。然后呢，就自己还没怎么做，就成了一个网红，然后之后呢，就很顺利了，得到了投资，就开始创业。其实很多人呢都没有罗永浩这么幸运，他呢可以轻轻松松拿上投资款，然后去搞自己想做的事情。不过呢，他做手机，我觉得对他来说还是蛮难的。其实我觉得罗永浩主要做手机这个成本实在太高了。如果呢，比如说他创业呢，做一个自媒体，刚开始呢发视频或者写文章，这个呢代价也不会多惨重。如果写得不好，就也没什么关系。尽管呢，比如说有上百篇或者上百支视频呢都做得不太好，然后只是后来的粉丝呢会看，刚开始呢的确做得不怎么样，看来进步还蛮大的嘛，这呢反而还是件好事儿。但是呢，他做的是部手机。然后市场呢是不会跟你开玩笑的。他第一部手机的时候呢，很多人还是蛮期待的。然后，但是呢，他自己比呢总是跟当年的苹果手机比，注意是当年的苹果手机，就是说苹果第一部的时候是什么样子，当时苹果都出了第几部，他呢还是拿旧历史来比。然后呢，他也不太清楚那些工业流程啊是什么样子，就是出口狂言。第一次卖手机的时候呢，很多人都交了预付款，但是呢不能如期拿到货，然后很多人都退款了，然后就买了别的手机。后来呢，等这个手机已经到货了，但是呢很多人都不想要了，
然后买的人呢还发现这个良品率呢比较低，所以呢这个都特别的损伤信誉。其实说句不好听的，我觉得罗永浩能造成现在这个状况就是吃了没文化的亏，主要他学历不高嘛。其实学历呢，换句话说就是读书到底有没有用。我觉得从罗永浩这个方面呢就能看出来，读书我觉得还是有用的。很多媒体都会讲一些辍学的人创业是多么成功，或者呢是一些小学没毕业的人创业成功。这里边其实分两方面说，一方面呢是他辍学的原因是什么，是他自己不想上了呢，还是成绩太差不让上了，或者呢是家里经济原因。读书呢知识上呢是表层，实际上你需要学习的呢是思考能力还有逻辑分析能力。如果就知识呢是作为一个基础，如果呢你很会分析问题还有这种逻辑分析能力很强的话，至少你是不容易被骗的。其实很多骗子的这种话术呢是漏洞百出的，如果你有很强的这种逻辑分析能力的话，是不容易被骗的。另一方面呢，我觉得学历高的人都蛮谦虚的吧，除非呢他是特别牛的，因为你就算不谦虚，社会也会教你来做人，就是这种感觉。就是随着你呢进入更高的一个学府，你会发现牛人会更加的多，然后呢这时候呢你可能就被迫只能谦虚了，之前很自大或者自以为是的状态就估计就会消失了。另外一点呢，罗永浩就没有什么眼光，他去了一趟日本呢就觉得日本样样都好，关键我觉得他还是没见过什么世面吧，有一些东西感觉很稀松平常啊，然后被他一说就感觉特别了不起，然后特别先进，特别厉害，然后特别有逼格的感觉。我觉得呢是他这种眼光还有他这种决策造成他现在这种负债累累的局面。而且罗永浩在直播前就出口狂言说自己能成带货一哥，实际上我觉得他跟李佳琦还是蛮有差距的。李佳琦呢其实还蛮懂用户的想法的，就是很理解消费者，因为他的粉丝呢是一点一点积累起来的，他要是不理解消费者的话根本没有现在这么多粉丝。但罗永浩呢则不同，他是完全被推火的。之前呢罗永浩跟王自如对峙的时候，王自如就说过罗永浩呢就是不太了解用户怎么想的，当时罗永浩就回怼说，我是做企业的，难道我还需要开一个会来征集民意测验？这个呢也是罗永浩手机卖不好的一个原因之一吧。而李佳琦呢就特别不一样，其实作为一个消费者我并不是很喜欢李佳琦，但是呢作为一个同行来说我是非常佩服李佳琦的，他真的很勤奋然后很努力，一年365天他大概能做直播200多场，然后每期直播呢都是那种特别嗨的那种感觉，他自己呢就属于特别亢奋然后特别有激情，让观看的人呢就会觉得身心愉悦，看得很舒服。而且李佳琦呢就特别敬业，李佳琦一般直播卖口红嘛，其实一般口红都可能会十几个颜色，他呢就是在一两个小时内都要试遍了。有的网友呢就心疼他说，你少试几个颜色然后我们也没关系的，然后李佳琦就说，这是我的工作，你们不用心疼我。但是呢现在的罗永浩可到达不了这个境界，所以呢离带货一哥还差得很远呢。然后这次的直播内容呢很多东西我觉得都是小米他们家的，比如笔，还有小米的手机，然后还有投影仪，然后小米的手机呢，罗永浩其实原来是做手机的，但是呢根本就没有多做介绍。然后他在介绍几米投影仪，就是说什么获得2018到2019获得工业设计的一个什么奖，然后不小心呢说成了坚果摄影仪，当时他的同事也没有提醒他，后来的时候在介绍什么冰淇淋的时候，然后有人告诉他说，你前边说错了，然后你说成一个友商的牌子，因为这时候呢不能提坚果，提了以后呢就是相当于又给他做了一遍广告，然后当时呢特别的尴尬，然后对方，然后他的这个同事就是说，你提到一个友商的名字，因为呢他其实做直播嘛已经是代表小米了。其实小米这次赞助了很多罗永浩的直播，我觉得有一点故意让罗永浩难堪，就有点这种感觉，就是说你看我们家财报多好呀，瞧你经营的公司都破产了，负债累累了，
当然我这种是很小人的想法，也许人家根本不是这么想的。反正呢，就是罗永浩首次直播就出事故了，然后呢，罗永浩就特别不好意思跟大家道歉，本来还说发个10万块钱的红包，但是呢，他说技术原因发不了，于是呢，他就给大家鞠了一躬，然后呢，说他自己老年痴呆，然后呢，还让大家看看他秃顶的头发。之前呢，罗永浩在讲座里其实说过，他以前呢都觉得自己头发过于浓密，然后但是创业以来还是蛮辛苦的，然后头发都掉的差不多了。后来呢，他离开了直播间一会儿，然后估计去跟吉米公司的人道歉去了。在这里呢，我真的衷心的祝愿大家能早日摆脱负债的这种烦恼，无论是欠银行还是欠朋友或者欠同事欠同学等等。同时呢，也希望罗永浩能早日还清债务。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啦。我呢是对事不对人，希望罗永浩的粉丝呢不要太介意，我也没有说什么吧。最后呢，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了。